好，大家好，我现在给大家介绍怎么擦洗格勒克的枪哈。首先把弹夹卸下来哈，把弹夹卸下来，确里边是没有子弹的哈。对，弄出这里有个点，把它往下拉，枪往下压，这样一抠就下来了哈。对，现在下来了哈。啊，这里边枪很脏哈。对，首先把弹簧卸下来，放到一边，把枪管也拿出来。对，这里边都很脏哈。对，首先准备一把刷子，对，把这个油呢就放在刷子上一点点，就这样去擦洗这个肮脏的地方。对，这样刷这个肮脏的地方，这个有缝隙的地方呢，就用这个小的这面去刷它，把那脏的东西都刷干净。刷完了之后呢，就用这个准备的这个棉纸，用棉纸去擦它就行了啊。对，这里边全部都要擦洗哈。对，好，看到吗？很脏的哈，很脏的哈。对，现在就不用它了哈，再用一张新的哈，用一张新的重新把它对擦干净。好，这就擦干净了哈，放在一边。对，再用这个刚才那个脏一点的哈，用这个刷子刷这个枪管。对，这里边也很脏哈，就在这放一点油。对，在这里放一点油哈，用这个刷子去刷它。对，用刷子去刷它哈。好，我们再往里放一点油，用这个刷枪膛的、刷枪管的刷子拉它。对，这样就拉它啊。对，这样枪管就比较干净了哈，看到没？这样就比较干净了哈。对，再拿那个刚才那个肮脏的布呢，把它插进去，往前推它。对，这就出来了哈。对，擦洗这个枪膛。好，比较干净了哈。
拿刚才那新的这个布去擦枪管，对，把枪管擦干净，枪管的外边擦干净。好，我们再把里边的枪管擦一下哈。对，擦枪的这个枪油呢，枪店里都有的卖哈。这个，对，我是用这个牌子的哈，还有用这个都可以哈。这个是非常好的，这个很贵。对，把枪管过一下。好，枪管就基本完成。对，放到一边儿。我们再擦洗枪身，枪身也是一样哈，就往这里边放一点点油，对，肮脏的地方都放一点点油，对，这个刷子哈，去刷它，对，大的面就用大的头去刷它嘛。小的擦不到的呢，就用这个小的去擦它哈。好，还是用这个肮脏的布去擦它一下哈。对，把这个放弹夹的地方也要擦洗一下啊。好，这个脏的就很脏了哈，就不要了哈。对，用刚才那个好一点的再去擦它。对，如果你要是每打一次擦枪的话，就非常简单了，就用这个，我这是最简单的方法哈。我基本上每打完枪，我都回来都会擦，就比较没那么脏嘛，就比较没那么脏，就比较好擦一点。看一下，对，基本干净了啊。对，这个弹夹呢，也用这个干净的这个布，对，擦一遍啊。对，完了之后都擦好了，用枪油去点这些个金属的地方哈。对，把这个金属的地方用枪油，用润滑油去放上边，对，这里哈，对，只要是你认为有金属摩擦的地方，就要点一点哈，对，这里，对，都要点一点哈。完之后，套筒的这个，它有一个凹槽，这个凹槽里放一点点。好，放完之后，把
枪管放进去，复好位，把弹簧放进去。好，这就装好了哈。对，顺着套筒的这个凹槽把枪推进去，把枪身推进去。对，好，这样就插好了一支枪了啊！这样就插好了一支枪了啊！好。